哎，这家里过年喝红酒的时候啊，这个红酒开瓶器可老帅了，按一下几秒钟就可以完全自动开瓶，然后再一键把瓶塞退回来，而且呀、是自带倒酒器的，不会弄脏瓶口。喝不完的红酒还可以用这个红酒塞抽真空保鲜。经常喜欢喝红酒的，这个真不能错过，方便还实用。